生命没有存在的理由，杀了他们吧！唯有义父与仙界无损，与你结无害，唯一会受牵连的只有你。星辰，你知道我会怎么选他？小燕，沙莲，那么难？一开始也没打算出去。虽然你是上古神，但我觉得你还是差了一点。我想，我还没看清楚，还没感受清楚。